哎，大家好啊！我们今天要讲的是这个 long home 这主题。那我是 David Cole 啊 ，Senior Manager 啊，房宿舍啊，这位是，我是吴硕啊，也是我们 long home project 啊 Senior Engineer。对，很高兴第一次来到这边，然后我们主要探讨一下 long home，long home 是什么？讲一下 long home 的架构哦 ，roadmap， 还有它一些update，status update。这就是我们的 agenda， 所以就像我刚刚讲的，我介绍一下 long home， 然后它的 momentum， 现在的 momentum， community status， 那主要的 feature set， roadmap， 还有最近的 release， 那再我们比较深入一点去探讨 architecture 的部分，尽量简化，但是就是着重在重点这样子，然后一些重要的 feature， performance benchmark。那 long home 是什么呢？可能大家有用过可能有弄过 long home， 或者不知道 long home。long home 其实很单纯，它就是一个底层的 infra 的一个 solution， 是 fundamental 的主要是 for 分散式的 broad storage for Kubernetes， 但是它不止 broad storage 它可以 provide 不同 type of volume 待会我会介绍。那它提供的 volume 呢，它绝对是 highly available， 因为它 based on replication， 这也是 long home 主要的 fundamental 的特色。再来，它不止基本的 volume 的 operation， 它还 support 了 snapshot backup， 主要是 for 你 in cluster snapshot 跟 out of cluster backup， 所以你可以想象你的应用的 scenario 可以跨 cluster， 这就是我下面讲的这个 cross cluster disaster recovery， OK， 所以一般的 user 在用的时候，他绝对不会只是想当下的 cluster， 因为可能会有意外发生，所以通常你需要搭配一个首选，但是 long home 其实把这所有的首选都整合在一起，所以你不需要再找 third party 的 integration。那再来就是platform agnostic， 因为 long home design 就是 cloud native based on Kubernetes， 所以所有 certified Kubernetes 呢，基本上都可以 run long home， 不论你在哪里 on prem cloud private cloud 都可以。那我们内部其实也有很多 daily 的 testing， 在不同的平台，不论 on prem 跟 public cloud。这就是现在的一些运作方式。那当然 long home 它就是 open source 嘛，它现在是 incubating project， 那我们也是试着往那个 graduation 走但是也需要更多的 community 的支持这样。那 long home 的 design principle 呢，其实非常 straightforward， 第一个就是 reliability， 因为我们要 make sure data 是 consistency， 所以 crash consistency 是必要的，所以 make sure 说你的资料可以写到所有 downstream 的 replica。那有long home 本身呢，它也会为了避免的资料的流失，当然 replication 是一个，那 performance 也很重要，所以 snapshot 我们用 copy on write 的机制，然后更 reliable 的话，不止 in cluster， 所以也有 backup， 就我刚刚提到的。那 usability 呢，就是我们非常重视 user 的 experience。那这里提到非常 highlight 的 one click installation， 其实就 based on Helmchart。那或者我们也有那个第三方整合，就是 Rancher 的 Marketplace， 你也可以安装 Even Raw Manifest， 不同的 installation 的方式。那还有非常 straightforward 的 UI， 如果有用过 long home 的话，你应该可以知道说 long home 的 UI 非常单纯，但单纯但功能也是很完整的。那 maintain 的部分呢，除了 day one 之外， day two 也是非常重要的，所以我们试着去让知道说 user 会遇到的一些状况 resilience 的状况，我们要怎么去 handle。 所以有一个要 highlight 就是 upgrade。 那基本上你在 upgrade long home 的时候呢，你不需要去 interrupt 你的 workload， 所以你的 workload 还可以 continue running， 因为我们 support non-disrupted upgrade， OK。 那我们讲讲看 long home 的 momentum， 就是 community status。 其实 long home 它是几年的 project 了，你可以看这个曲线，从一开始它 introduce 的时候到现在的成长，其实蛮稳健的在成长了。那 GitHub 的那 popularity 其实也一直在增加，现在是 more than 5,000 stars。然后它不止 community user use 它其实还有很多 enterprise adoption， 这边就不细讲，但是不同的 area 其实都有的。那 worldwide 我们其实有一个 public 的 metrics collection， 现在 worldwide 的话大概有 93K 的 node installation， 那超过我记得是 5000K 的 cluster， 那这个资讯都是公开的，有一个 matrix.longhome.io， 大家有兴趣可以去看。OK， 那成长的话，当然就是稳健的在成长当中这样。
OK，feature set， 这主要是要给大家 highlight 一下说，catalog， 主要 Longhorn focus 在哪里？第一个当然就是 volume support， 那着重在 volume type、access type、access mode， 所以这里提到 broad volume、five season volume， 还有在 1.6 我们会推出这个 object storage volume， 它会是一个 alpha version， OK， 那 CSI protocol support 也是很完整的。第三个就是 volume 的 capability， 因为刚刚提到Longhorn 它是 snapshot base， 那不止这个，我们还 based on trim provision， 所以可以让你在空间的使用上非常弹性。那 expansion trim 这都是该有的 function 都有。那最重要的就是 lab upgrade，OK？ 那 IO performance 或许用过 Longhorn 的人都知道说，Longhorn 是 based on the iSCSI 的 stack， 那可能在 performance 上面有一些考量，因为 Longhorn 的 design 是一种它考量各个面向所设计的所以我们称它是 V1 的 data engine。但是在 Longhorn 1.5，我们推出了 V2 data engine， 它是 based on SBDK， 所以它的 performance 上面是有很大的 improve。那待会说，等一下也会介绍一下 performance 的部分就用 V1 engine 跟 V2 engine 可以套用在你不同的使用场景那其他像 storage topology、data protection、data service。或 data reduction， 这个都是我们重要的一些 pillar， 所以我们在设计 Longhorn 的时候，都会去针对这几个 pillar 去 design 说，到底要往哪个方向走？那或者是 community user 有 feedback 的话，我们根据这几个 pillar 去决定说我们要怎么做。那细节的话，大家可以再参考我们的 slide，OK？ 那 roadmap 的话，我比较讲 short term， 就是说现在基本上 Longhorn 的 release 非常 consistency， 每年会有两次的 feature release。OK， 那 1.5 已经 release 了，在6月份，那很多项目，那我想要 highlight 的就是 V2 Data Engine， 我刚刚提到的，它是 based on SBK preview version， 那 support 正常的 life 的volume 的 life cycle， 那目前在 1.5 的 version 只能 support offline 的 rebuilding， 但是这个会 change， 因为在年底我们会推出 1.6， 那 1.6 的 V2 Data Engine 它会变成 beta version。那它有什么改变呢？它 support snapshot 啊 backup 啊 run， 还有 snapshot 的 revert， 那 backup 的 restore， 那还有 online 的这个 replica rebuilding， 所以它更接近比较完整的 volume 的 operation 更接近了。那 1.7 是我们的最终目标，就是让 V2 engine 是可以是 GA。那待会硕也会介绍一下 V2 的部分这样子。那再来 highlight 的就是1.6。有一个 object store volume， 这个也是很多 feedback， 因为现在 Longhorn 呢，它其实就是 broad volume 跟 file system， 但是其实如果你看一下现在的应用场景，很多都是 application level data processing 啊， data pipeline 啊，他们都需要仰赖外部的一个 object storage， 那 user 就要自己 build， 那 based on Longhorn 的 volume 去 build。 那我们其实看到这个说，其实我们可以直接把它变成 one line 的 one stop 的 service。所以 user 在 create volume 之后呢，其实它可以 create 一种 volume type 是 object storage， 那对应的 endpoint 或 credential 都会 combine 在一起，所以 user 就可以直接用这个做 in class 的一个操作这样子。OK， 那 architecture 部分我这边大概重点的讲一下。那 Longhorn 的 architecture 其实它就 based on Kubernetes， 那它有两个主要的 interface， 就是 Longhorn 的 CSI 跟 Longhorn 的 UI。那全部是透过 Longhorn 的 API， 所以第一最上层其实就是 interface 的部分，CSI 主要是为了借接 Kubernetes 嘛。那第二层你有看到 Longhorn Manager， 就是 Longhorn 的核心的 control plane， 所以所有的 volume 的 life cycle 都控制在 Longhorn Manager。那最下层你会看到 engine replica 可能有点 confuse， 其实 engine 对应就是 volume， 那 replica 对应就是那个 volume 的 data， 所以你看到一个 engine 有很多 replica， 其实有很多份的 data。那这块叫做什么？这就是 Longhorn 的 data plane。那 V1 跟 V2 主要就是在这边实现。所以 Longhorn 其实就三块 ：interface、control plane、data plane。OK， 那这个如果是以实际来看，你加包含了那个 workload 的话呢，其实就是一般你在 workload 的时候，你会 request volume， 那 volume 就会透过 Kubernetes。那 Longhorn 有 Kubernetes 的 CSI driver， 就会知道说 OK， 我有个 request， 那我要 create volume 了。那我就会透过 Longhorn Manager 去 create 对应的volume 的 engine 跟 replica， 那知道说它要分配到哪一个 node， 哪一个disk， 因为 Longhorn 本身在 Longhorn Manager 里面有一个 replica 的 scheduling， 它会根据不同的 factor 去决定说它要怎么做。
所以以上大概是讲一下说Long Home 的状态，然后Long Home的基本的 architecture。那接下来我们讲一下重点核心的一些方向跟这个 performance 的部分。好，说。哎，好，谢谢 David 前面的介绍。然后接下来我们来讲一下 Long Home 的一些 highlight 或者是一些比较好的一些设计。首先我们可能需要从最基础的 snapshot 以及 IO 的读写来看。OK， 前面我们知道Longhorn 是有 replication 的，然后我们是一个 read one 的一种 replication， 也就是说每一个 replica 都是有 full copy of the data 的，所以说我们这个 snapshot 这里面就是介绍的其实是某一个 replica 里面的 OK data 是如何管理，如何操作的。首先右边是我们就是用户看到的最终的那个Volume 里面的它的 content 是什么样的，左边的话就是replica 是如何管理的 snapshot 以及当前的这个所谓的 volume head 的。OK， 这里面这些每一个 block 它的 size 都是 4K 的，然后左边这些什么 volume head 以及后面会出现的 snapshot， 它本质上都是 Linux 的 sparse file， 这也是我们为什么说可以用 sim provision 的这个来管理数据的一个理由。然后假如说我们现在去写数据，我们永远会把数据写到当前的 volume head 里，所以说数据在左边是实际上是写到 volume head 这个 file 里，然后右边用户看来 OK 就是第二块和第四块写入了数据。接下来 OK 我们想创建一个 snapshot， 然后我们就可以通过一个非常短暂的一个lock， 然后直接把之前的 volume head 改成 snapshot file，它本质还是 sparse file， 然后只是它是说在我们 Longhorn 的 replica 看来它就变成只读的 file， 以后新的 data 会写到新的volume head 里去。然后假设我们要往新的 volume head 里继续写数据，可以看到如果是空的我们直接写，如果是比如说第四块之前是有数据的，我们会有一个 copy on write 的一个机制，会把旧的数据读出来，然后基于旧的数据去改，然后 append 到新的 volume head 里。所以说我们这种操作就相当于类似一种 append only 的一种机制所以说基于这么一种逻辑或者是这么一套设计，我们就可以构建出我们的 核心的 snapshot feature 以及IO 的一个管理和操作。然后接下来我们可以创建更多的 snapshot， 写入更多的数据然后在右边看来我们在右边就是用户看来或者是 application 看来 volume 的 content 永远是读比如说当前那个 index 最新的一个数据，比如说第三块 OK 第三块和第四块我们看到snapshot 2里是有最新的数据，那我们就是显示 snapshot 2里的数据，就是基于类似的道理，我们比如说后面又写了一些数据在 volume head 里，现在index 3那个 block 它现在最新的数据在 volume head 里，所以我们读的话就变成了 volume head 里的数据其他的也是类似的道理，虽然说这边可能会有一点点对，会有一些 technical detail， 所以说，但是这个涉及到我们后面 V2 data engine 的设计，所以说这里会花了比较多的时间来讲解它。然后我们的 deletion 也是就是遵循相反的原则，就是说会把两个 snapshot 合并起来，比如说我们要 remove snapshot 1，我们先把 data copy 到，你看这个地方先把 data 从 snapshot 2里 copy 到 snapshot 1。然后再把 snapshot 2移掉，然后再把 snapshot 1给改名，就是这是我们 snapshot 的一个最基本的操作，其实这也是揭示了 Longhorn 是如何管理数据的这么一个原理。OK， 然后像 snapshot 3的话，它没有办法直接移掉，因为它前面是 volume head， 它是一个 active 的一个data file， 所以说我们不能直接删掉。那么这时候我们就会直接就是说，你看 unmap 掉。就是被覆盖的那些旧的 data， 然后把它标成一个 removing 的状态，就是表示它不能被 revert， 这是我们基本的 snapshot 的操作。OK， 然后刚刚说每一个我们刚刚看到的视角是某一个 snapshot 里的某一个 replica 里的snapshot 以及 volume head 的状态，然后这是实际的在比如说在某个工作节点上看到的具体的 file 是什么样子，就是这样的。dot image 就是我们刚刚的 snapshot file， 前面最上面那个 volume head 就是所谓的 volume head， 对。
这个是具体的文件或者是 replica 的结构。然后我们的 backup 也是类似的道理，我们有了 snapshot， 有了这些 data block， 我们会把它 gathering 到把它 gathering 起来，然后上传到远端的这个 secondary storage， 可以是S3， 可以是 NIFS， 可以是 CIFS， 以及或者是 Azure Blob， 这个是由大家选择的，可以是 in cluster， 也可以是 out of cluster 的。基于这么一个道理，就是我们也可以基于这么一个设计，我们可以很轻易的实现 backup 的 creation， 就是每个都是 block， 只是说 block 的 size 不太一样而已。对。然后这个也是顺便提，这个也是 incremental 的，就是说我们先创建了基于 snapshot 创建了一个 backup， 后来基于 snapshot 又创建了一个 backup， 这两个 backup 就是不会去重复的去备份之前就是已经上传过的数据的。你看这个地方 snapshot， snapshot 三的 backup 它会重复使用之前的已经上传的一些数据，然后把新的数据再上传上来，大概就是这个样子。 removal 就是相反，就是把完全没有把这个 backup 本身给移掉，然后它底下的 data block 如果没有被引用的话也是直接拿掉的，这个就是我们的 backup 机制。这一块可能会讲得比较快，因为原理都是差不多的，因为都是基于那个 snapshot 的这些这个 block management 来完成的，所以说我们会简单的跳过。 OK， 接下来我们讲一下 use case， 也是很多用户或者是customer 比较关心的 case。 比如说像在公有云 EBS volume 里面，它是没有办法去进行一个 cross zone 的一个 migration 的，然后每个节点上，它每个比如说 EC2 上它的 EBS volume 的可用数量是有限的，所以说基于这么一个限制，有时候就会在 EKS 上会碰到这种问题。比如说我们 zoom EA 的这个节点挂掉了，第一个我们 Zoom EB 的这个 port 它不能直接用 Zoom EA 的那个 EBS volume， 这是第一个限制。第二个限制是 Zoom EA 如果挂掉了，我们也没有办法马上就把那个相应的 EBS volume 迁移到其他的 Zoom 里，然后进行一个快速的一个服务的一个恢复，就是一个就是公有云的一些简单方案的一些比较简单的方案或者是一些直接的方案的一些限制。但是如果使用了我们 Longhorn 的volume 呢，事情就会变得不一样了。比如说，假设还是这么一个场景，application 在Zoom EA 里，然后Zoom EA 就会有一个相应的 Longhorn engine， 它会连接到各个地方的replica， 然后 replica 本身是用底下的 EBS 进行数据存储的。假设 somehow Zoom EA 挂掉了 ，Zoom EA 挂掉了，那么说我们可以在 Zoom EB 上兴起一个engine， 然后连接剩余的 healthy 的 replica， 然后进行快速的一个服务的恢复，这个速度是非常快的，因为 engine 是没有状态的，是无状态的，所以说它也没有存储什么数据，它只是一个 process， 它可以很快的直接的连接就是整个 cluster 的 replication。 OK， 这是第一个 use case。第二个 use case 是我们基于 backup 和 restore 做的一个容灾集群的一个案例。首先我们有 primary cluster， 我们会有一些 volume。 假设 OK， 我们现在有设置了一个第三方的或者是 out of cluster 的一个 backup target， 然后这个时候我们可以设置一个 chrome job 来周期性的把 primary cluster 的 volume 数据给上传到这个 backup target 里去。然后另外一方面我们有另一个就是容灾的一个 cluster， 它是现在是 OK 是没有启动的，所以说但是我们可以先创建一个disaster recovery 的 volume， 然后这个是跟那个 backup volume 是做一个一一的一个 mapping 的。一旦我们 primary cluster 有新的数据写入了，然后会被 cron job 备份到这个 backup target 里去，那个 DR volume 会去及时的去检查这个 backup target 的，会把最新的数据给自动恢复回来。假设这个时候我们有更多的 volume， 可以创建更多的 DR volume， 然后后续一旦 primary cluster 挂掉了，我们可以立马激活 DR cluster 里面的所有的 volume， 然后进行快速的一个服务的恢复。所以说这个是第二个比较经典的 use case。 OK， 接下来最后的重点是 V1 volume 和 V2 volume 的介绍。
首先我们可以看一下，这边是V1 volume， 它其实是分三块的，绿色的部分是分两到三块的，最上面的 application 和 style season 可以说是上层的应用是如何去使用 longhorn volume 的，这个是一般是说交给用户决定的。然后中间的绿色的部分，从 block device 到 iSCSI target， 这个时候可以说是我们 longhorn volume 的前端。然后红色的部分就是我们 longhorn 的 volume 的后端，像 block device 啊 iSCSI 就是相当于会把数据 forward 到我们的 controller 或者 engine 里，然后 engine 再去forward 到各个 replication 里去。所以说这个是V1 volume 的一个基本的 IO path。 然后大家也会发现这边有一些那个延迟的一些统计，可以发现在 iSCSI 啊和在controller 到 replica 中间就是都有很大的延迟，这个会导致我们longhorn V1 volume 的性能就是达不到那个 native disk 的水平。所以说基于这些 concern， 然后我们就在 1.5 推出了所谓的 V2 volume， 它是基于 SPDK 的。可以看到这个地方front end 就直接换成了 NVMe over fabric， 然后我们的后端也是直接全部换成了这个SDK 的一些instance， 像 RAID BDEF 作为 engine， 像底下的logical volume， 一系列 logical volume 作为 replica， 其实本质上是跟之前差不多的，它的数据的管理也是跟 V1 volume 差不多的。然后接下来我们就详细的介绍一下为什么 OK 这个 V2 volume 是怎么实现的。这个是还是 instance manager， 它之前是负责管V1 volume 的 engine 或者是 replica， 现在也负责管 V2 volume 的 engine 和 replica。 首先我们会起在每个 instance manager 会起一个 SDK server， 它负责去抽象管理 engine 或者 replica 和这个弄上所有的 engine 和 replica。 但是这个 engine 和 replica 本质上都是抽象，它实际上你看通过下面的虚线，它实际上是对应的 SDK TTT 里的RAID 1 BDEF 或者是一系列的 logical volume。 基于这么一个类似的一个结构或者一个 mapping， 我们就能很轻易的实现V2 volume 的控制以及 life cycle 以及一些基本的功能。然后至于说为什么 V2 volume 的性能要远好于 V1 volume 呢，这个就跟 SDK 的设计有关了，就是 SDK 是一个 poly model， 所以说它能更快的，它不是 interrupted model， 所以说它会能更快更好的响应 IO， 然后能尽可能的利用我们的disk 的 performance。 当然也有代价，代价就是说会消耗更多的 CPU 和 resource。 所以说在未来的版本 longhorn 会提供同时会提供 V1 和 V2 的 volume 给大家选择。 V1 volume 是会应用一些 low spec 的环境，可能用户不太需要高性能的volume， 然后它的本身node 的resource 是有限的 ，CPU memory 都是有限的，所以说我们那个时候会推荐使用 V1 的 volume。相反，如果你需要高性能的 volume， 那么说我们就推荐使用 V2 的 volume。OK， 其实我刚刚说的 ，V2 volume 的一切和 V1 volume 都是差不多的。在 replica 层面，我们之前说我们是 snapshot 或者 volume head sparse file， 在 V2 volume 在 SDK 里它就是 logical volume BDEF。OK。在我们那里面，我们是 sparse file extend 或者是 sparse file blocks， 在 V2 volume 或者在 SDK 实现里，它就是 blob 的 cluster 或者是 block， 就是所以说像 snapshot 啊，像 backup 很多操作基本都是类似的。engine 里也是类似的道理，我们 V1 的 volume engine 是一个 process，V2 的话它就是一个 RAID 1 BDEF， 然后 front end 的话就是从 iSCSI 变成了 NVMe over fabric， 然后我们之前replica 和 engine 之间的连接V1 是一个我们 housemade 的一个 protocol， V2 的话就直接也换成了 NVMe over fabric。 对，通过这些就是 protocol 的切换以及那个就是以及依赖于 SDK 的这种更先进的这种block 的管理啊操作啊我们就可以实现更高性能的 volume。 OK， 接下来我们看一下 benchmarking。这个是我们的测试用的机器，可以看到 CPU 和 RAM 都是比较充足的。
然后我们用的是 FIO 作为测试 KBench。OK， 然后我们接下来也会重点测三个部分，一个是 IOPS， 一个是 throughput， 一个是 latency。然后这边是FIO 的一些基本的或者最重要的参数写在这里了。首先我们看到 IOPS， IOPS 就相比于之前来说 ，OK， 它的写的性能，特别是 写的性能就是整体得到2到4倍的提升，像random read 也会提到了，也会有2到3倍的提升。然后这个地方哦 ，by the way， 就是红色部分是 SVK 的，就是 V2 volume 的，黄色部分是 V1 volume 的。所以说你看到这两个性能差距还是比较大的，特别是像V2 volume 它如果是 single replica 的话，就是那个粉红浅红色的那个直线，你会看到它是非常接近于我们的 baseline， 也就是 local path provisioner， 可以基本看作是 local disk。 OK， 这是 IOPS 会得到非常多的提升。像 throughput 的话，这边会相对好一些，因为 V1 volume 的 throughput 本身也是比较不错的，因为我们加了那么多层，主要还是 latency 对 IOPS 的影响可能会更大一些。 OK， 这边可以看到右边也有一些统计，就是像 multiple read 也是有30%到50%的提升的。然后因为我们是多副本同时读，所以说也可以看得到，不论是 V1 还是 V2 volume， 它的读的性能 throughput 是很能够是能轻易的超过native disk 的。OK， 最后是我们的 latency， 可以看到 latency 就是直接 V2 相比于 V1 直接降了一半或者是1/3，这个是非常非常大的一个 improvement。像 single replica， 它的 latency 就基本也接近于native disk 了。所以说我们可以很自信的说 V2 volume 的它的性能是非常棒的，是足够支撑我们下一代就是面对那种各行各业就是高性能存储的需求的。OK， 接下来是一个 demo， 就是这个地方是会演示一下我们1.6版本1.6版本 backup 和 restore 的一个功能，也全部都是基于 V2 volume 的。首先我们有一个基于 V2 volume 的一个 storage class， 看这个地方。Backend driver 是 V2 的，然后我们会创建一个新的 pod PVC 以及后面的 PV 和 volume。对，这个 volume 创建的时候，对应的会有一个 long-horn volume 出现，然后我们可以在 UI 上很清晰的看到 ，OK， 这个 volume 已经创建了，并且 attach， 并且变成 healthy 状态了，它是 attach 到这个节点上可以看得到。这些信息的 connect 都是收集的比较全面的。接下来我们会往这里面写入一些数据，通过这个 pod 往这个 volume 里写入一些数据。比如说我们写入了200兆的数据，然后看一下 OK 文件是不是200兆，是不是 OK 的 ？OK 确实没有问题。然后最后再计算一下它的 checksum。因为等一下我们要校验一下，比如说我们 backup 之后，我们稍后会做 restore， 我们要看一下 backup 和 restore 数据是不是完全一致的。所以接下来就是写入数据之后，我们会创建一个 backup。backup 的话，我们这个地方就是用我们的UI 创建会比较的直观，因为还可以看得到我们的 progress。OK， 创建 backup 之后会顺便创建一个 snapshot。这边有一个 progress， OK， 这个绿色的表示已经创建好了。然后这是 backup volume， OK， 现在这个 volume 只有一个 backup， 就显示在这里了。接下来我们回来，我们既然有了 backup， 我们就可以 restore 一个新的 volume 出来，然后来校验一下我们的 backup 是不是正确的。所以说这个地方我们还是通过 UI 来 restore 一个 volume。就是做一个新的 volume 出来，这个地方我们的 backup 是通用的，所以说我们 restore 出来的 volume 可以是 V1 也是 V2， 这个地方就是给大家一个自由切换的一个选择，也是一个 migration 的一个选择。当然这地方我们演示的是 V2 的 volume 的一个 restore， 所以说这个地方它会先自动一个 attach， 把数据 download 下来，然后再自动做 detach， 然后这地方稍等一下就 OK 了。
这里也会显示我们的 restore 的一个 progress， 所以说 UI 这边显示会比较直接。OK， 也这也是之前的一些，这是也是 restore 出来的一些信息。接下来呢，我们有了 restore form， 我们要去检查它，所以说我们要为它创建一个 PVC 一个 pod， 因为我们是通过 pod 去看这个 volume 的数据是不是正确的，所以说这个地方我们也是通过 PVPVC 可以创建一个，我们可以通过 UI 创建 PVPVC，sorry。然后 pod 的话，我们还是通过那个 YAML file 直接创建。我们先看一下，我先这地方准备了一个pod 的一个 YAML， 它是可以用 existing PVC 的，然后把这个 PVC 名字输入进去。可以看到这地方 PVPVC 已经在通过 UI 已经创建好了。接下来我们创建 pod， 直接去使用这个 volume 或者直接使用这个 PVC。一旦有 pod 使用它，我们的 volume 会自动做 attach， 就是根据这个 application 的所在的节点就自动 attach 到对应的节点。接下来就是 attach 成功之后，我们可以进行数据的校验。我们看一下我们 restore 的 volume 是不是含有刚刚 backup 的这个 volume 里的那个所谓的那个 file， 所以这个地方我们重新做一下 checksum， 当然这个地方是针对 restore 出来的 volume 做一个 checksum。然后我们再看一下我们之前那个 original volume 还没有删掉，我们看一下这两个的 checksum 是不是一致的，这个可以看到是基本一致的。OK， 然后你会发现 V1 volume 和 V2 volume 它们的user experience 是一样的，这个是好事，但是我们如何能证明我们这地方 demo 的是 V2 volume 而不是 V1 volume 的，对吧？所以说这地方我们接下来会进我们刚刚提到的 incident manager 里面看一下，哎，刚刚讲的那些 component 是不是都在，比如说engine 是不是对应 read1 bdef， 然后 replica 是不是对应一系列的所谓的 SVK logical volume bdef 的。 OK， 这地方我们找到了对应的 incident manager， 我们直接进去看。我们这地方有一个自己 debug 用的一个 binary，可以直接跟 SDK 通信，然后可以看到里面的一些它所有的 instance。 你看这个地方它这个就是 restore 出来一个 replica 的其中的一个 snapshot， 它是一个 logical volume， 这个就是 restore 出来restore volume 的某一个 replica 的 volume head， 同理这个是 original volume 的某一个replica 的snapshot 以及它的 volume head。 对，所以说这个地方可以说明就是说每一个 logical volume 就对应的 replica 的其中的一个 snapshot 或者它的 volume head， 就是跟我们 V1 volume 的设计是几乎一模一样的。然后 read 的话也是，我们这地方 get 一个 read 的话就是这个就对应的我们刚刚 V1 volume 的 engine process， 就是这地方你看到这个 naming， 这地方就是 engine， 就是 restore volume 的 engine，它有三个 replica 就在这里列出来了。然后同理这是 original volume 它的 engine， 它也有三个 replica。 这个是在instant manager 或者在底层 OK 我们真正实现是什么样的，它真正对应的哪些 SVK components。 OK， 这个就是全部的 demo 了。应该就 OK， 谢谢今天的内容就讲到这里，接下来是 QA 环节，请问大家有什么问题吗？就是我刚才看到那个你们有一个就是两个 zone 之间切换的那个过程哈。我的问题是说，就是我们经常会在这个数据访问的时候需要有保证说我不能有两端共同去写嘛。对对对。那我在这样切换的时候，我怎么样有就你们有没有什么方式去保证说我 zone 一那边肯定是结束了？因为你有可能出现说那边是 down 了，但是你有可能两边互相之间出现脑裂的这种情况嘛，对吧？那怎么保证说就有没有机制保证说那边的写已经完全结束，不会再有写了，我这边可以安全的去做一些 IO。 还有一个问题，第二个问题是那个多副本的这个情况下，为什么刚刚看到那个数据啊，就LPS 和 latency 都会比单副本的情况下要差一点呢？这个是有什么原因吗？OK， 先解释第一个是说我们
就是 Zoom A 可能节点失去联系了，对吧？不论是 down 掉了或者 network down 掉了或者 network cut off， 我们会先把之前的 volume 给 detach， 这个时候 engine 和 rep 那个 engine 我们没办法管，但是剩下的 replica 我们可以把它给停下来，停下来之后它跟之前 engine 的 connection 就断掉了。这个停下来的过程是哪边来确定的呢？是 Longhorn 来确定的。我们 Longhorn Manager。对，我们会看说那个 node 状态，根据 node 的影响。嗯，对。OK， 因为这个资讯其实都是。对，我刚才也说这个 node 变成 unknown 的。虽然我们有另外一个机制，可能会你讲的是那个 partition case， 就是我们另外一个机制就可以主导说，我们可以说 OK 这个 node 的状况，然后我们让这个 volume 就 disconnect。过去，但是这可能会有network partition 的问题，所以有另外一种 default 的机制，就是让 Kubernetes 决定，因为怕的 failover 是 Kubernetes 决定，那怕 failover 的时候 ，warning 的 detach 也是 Kubernetes 决定，所以当它决定之后，我们才决定怎么做， okay. 所以就不会有你刚刚讲的问题。OK， 那 这整个切换的过程大概会有多长时间？就看它怕什么时候被 eviction。Okay. 就是说，如果那个 depend on 说你的 Kubernetes 设定啊，因为有 default eviction， 我记得是5分钟， okay. 5分钟。但是 long home 其实有个 setting，那个 setting 说，如果你的环境你可以确保说脑裂的状况你可以 control 的话，就是说那个 node condition 是你可以 ensure 的话，long home 有一个 condition 就是说，当你的 volume 它是 unexpected detach， 那 unexpected detach long home 可以知道说，哎，它是 working 上面有问题。那还有一个设定，就是说它可以主动去帮你把那个 manager 的 part 砍掉，让它 trigger 这个 value detachment 的 behavior，那 long home 就可以那个新的 part 就可以 failover 到新的 node， 那直接起来。OK， 了解。对，那它有这个 granular setting。了解。但 by default 是 follow Kubernetes setting。对对对。那第二个问题是？第二个问题是，多副本的情况下，为什么比单副本的 throughput 和LPS 和 latency 都要差一些？对。long home 设计是一个多写的，我们为了保证 cross consistency， 我们的每一个到 engine 的写或者到 long home backend 的写，我们会等所有的 replica 写完。我理解，我说读啊，读对 ，random 的这个读和这个 random 读的这个latency 和这个 LPS。latency 和 LPS 像我刚刚说的，我们中间加了很多 layer。你相比单副本来说。就是同样的 engine， 但相比单副本来说，你的三副本都会比那个要差一些嘛？对，我们是 round ribbon 的去读，所以说它可能会读到 remote， 它不没有一默认情况下是没有读 local 的，对。目前是没有，对。OK。现在是它是就是刚刚硕讲的，它是 round ribbon， 但是 throughput 就会比较高。但是如果你是说 IOPS， 的确它是 render， okay, okay. 但是我们其实有 community 有 feedback 这个问题，说哎呀读的时候可不可以先。Try local， 对对对，那可能会 get better IOPS，那这个其实 Tiki 有在讨论。OK， 对对对，好，谢谢。对，即使是读的话，我们有就是 local replica， 我们前面的 add-on 的一些 layer 也会带来额外的 latency， 对。所以说就是不论是单副本还是多副本，就目前是 V1 无论是比不了 native disk。OK， 哎，就第二个问题。OK， 哎，你好。喂。你好，我想请教一下，就是目前这个 long home 它主要就是在云原生存储里面所支撑的一些主要使用场景是什么？就是主要落地的，就是其实它就是目前它这个延时和 LPS 就是所能支撑的，你们看到的就是所用起来的一些场景是哪些场景？可以给讲讲吗？用的场景对，就是基于我们的 performance 的使用。一般来讲，就是说你当你是 IO intensive 的 application， 你当然会比较重视 IO performance。但是如果你的像我昨天听到有一个 case， 就是说他其实不是很重视 IO intensive， 他不是很重视那个 IO 的 intensive， 他反而重视是 read， 然后他会把资料读到 memory。那这时候他可能就是说啊，那我输入库够的话 ，read 的输入库够的话，后面我的 operation 就不会仰赖 continue 的 IO。那这种状况的话，它可能就适合 V1， 所以就是像刚刚我们讲 V1、V2 就 depend on 说你对 IO 的依赖性或者它的强度。如果你的 application 是一个，比如说像现在很热门的 machine learning 的 data processing 的这种 application 的话，你可能就很希望你的 volume 的 performance 是高于高于 V1 的 performance。对，所以就
这个真的是 depend on 你的使用情境。对，或者是有些用户他确实并没有太强调这个 IO 的 performance， 他更希望一个稳定的一个高可用的一个存储场景。然后他们呢，比如说他是一个 2B 的，他本身也是个 2B 的用户，他可以使用我们 Longhorn， 他可以为每个他用户的一个 cluster 构建一个 storage system， 一个小而快的一个 hybrid 的一个solution。这样的话，就是他都是他为每个用户为每个客户或者为每个用户提供的都是一个小的 cluster， 他不需要去设计 dedicated 的那个 storage， 他就是用这个 cluster 里面自带的disk， 他就可以完成他们最基本的要求。这也是一个比较经典的使用场景，比如他有几百个 cluster 在管着 ，OK， 每个 cluster 都需要一个storage system， 就用 Longhorn， 然后这里面这个小 cluster 它的 disk 也是足够它的 application 使用的。对，这种小短而快的一种，但是就两个 factor， 因为你当你还没有应用场景的话，你就单纯会看这些 metrics 嘛。如果你还没有应用场景的话，但是你有应用场景的话，比如说 IO intensive， 你看的东西就不一样，你看的可能是 stability throughput， 但是它的快或慢可能是 secondary， 哦，所以这个 depends。但是 Longhorn 在这边，它就是因为 position， 就是说它知道说 Longhorn 希望是一个 general 首选，但是它又希望说可以 adaptive 在不同的情境，所以这就是为什么我们现在正在开发 V2 的原因，因为其实是蛮多feedback。它来自于不论它是 entry point user， 它单纯就看 metrics， 所以这个就不是场景了，它就是直接看。那这个的话，我们需要给这种 user 一个 feedback， 是说 Longhorn 其实可以达到那个境界，但是如果根据不同场景的话，它就可以根据它的需求去选择，它要用 V1 还是 V2。对，就像我说的 ，V2 volume 肯定是需要更多的 memory 和 CPU 的 resource， 像 SVK 它是需要 huge page 的一个预留的。所以说这个地方对。那比如从目前就是这个有实际落地的场景吗？就是你说 V2 吗？还是 V1？ 就是不论是 V1 还是 V2， 就 V2 其实还在开发中。V1 呢 ？V1 当然是有，就是我刚刚在 Momentum 那边有介绍过，它其实是有 Enterprise。我不能讲说哪些公司了，但是说我有 Edge 的场景，有 Finance 的场景，然后 Even 还有Solution Provider 的场景。他们利用 Longhorn 当成一个他们整合的首选 ，provide service 给 user end user， 那个这个半导体啊 ，manufacturing 都有，所以这但是重点其实产业别虽然重要，但最重点还是你的 application 的 purpose， 这个更重要，就是说你可以咀嚼说你到底你追求的是说非常非常很快的 IO， 还是 even 说稳定的 throughput good enough。然后你的环境是 low spec， 那你可能就会选择用 V1， 对，大概是这样。OK， 谢谢。对。好，那两位老师好，那我最后我就多问点问题啊。我们刚就是一个企业级的应用，我们现在在用浪号为内部提供这个结合 Harvest 提供服务啊。然后我们想，因为我们有大量的 HDD 的资源。所以我们想问一下浪号现在对于这个 SSD 跟 HDD 的这种闪混的这个。就是混布的这种场景，我们是怎么支持的啊？对，如果说我们还是推荐，就是说对于单个 volume 来说，它的 replica 肯定是都是 HDD 或者 SSD， 对吧？这样的话我们比较好区分。这个区分方法就是说，我们有 tag， 通过你给 HDD 的 disk 加 tag 加 HDD 这么个 tag， 加 SSD 的话 ，disk 也是加一个对应的 tag， 然后你在创建 volume 的时候，你可以选择 tag， 有一个 tag selector。这样的话就是说 OK， 你是需要高性能的 application，你就用那个对应的 storage class， 然后使用对应的 tag 去创建 基于 SSD 的 volume， 反过来就是 HDD，然后接下来基于 HDD 呢，它的 latency 可能会有一些出乎意料的高，比如说就是 IO 一旦密集的时候或者一瞬间有一个 peak 的时候，它 IO 比较高，所以说基于这个我们在 setting 里也会说你可以适当的增加那个 IO timeout。 对，我们在这两个版本做了很多的适配工作，对，包括一些优化。那我们有这种，比如说像其他的我们传统的这种虚拟化或者超融合，它使用 SSD 给 HDD 作为缓存的这种机制吗？对 ，cache 的这种机制啊。目前没有，我们之前尝试过要做 cache disk， 但是那个 performance 一开始的 penalty 太高，它如果我们 depend on 你是 write through 还是就 write back。所以我们有做过一些测试，但是那个时间点我们决定是说，哎，那个 penalty 我觉得并不适合 V1 的现状，但是或许在 V2 我们可以去
review 这个机制，因为 V1 它其实 latency 刚刚硕有介绍，它其实 latency 已经很多层，当你在做一个 cache 的话，或许会好到后面的 read， 但是你在前面的 write 的一个那个 suffering 可能会比较重一点，所以我觉得比较适合的话，可能是在 V2 再去 review。啊，明白。那那个在对于企业级部署的话，我们是建议，比如直接部署在裸盘上，还是先起一层 LVM， 然后在 pod 上面跑 ？Yeah， 啊、对 ，dedicated disk 是绝对需要的。如果你是 enterprise，、嗯、那 LVM 就是取决于你的 vanilla space。但是如果你有 LVM 的话，也是蛮好，因为你可以让 space 的运用会比较弹性一点，因为有可能它你可以你会增加不同的 more replica 在那个 disk。嗯。LVM 就是可以扩充你的 space usage。对，所以没有强制，但是 dedicated disk 是绝对必要的。对，但是如果是你是比如说 home lab 啊 personal usage 啊，或者是公司内部的，就没有这么强制，因为 long home 其实就是我讲它是一个 general 首选，它可以让你去调配说你要怎么设计。嗯，明白。然后还有一个问题就是，我们因为在结合了 Harvest 的，就刚才我们看 V2 的特性挺好的，因为我们其实饱受性能的困扰，所以那能不能，我不知道我们的 long home 跟 Harvest 的这个版本关联性的后面是怎么安排的，因为Harvest 一般会结合一个狼号的版本嘛，比如说 1.2 会结合 1.3.2， 那刚才比如说对 1.5 1.6， 对对，那我们是可以解耦吗，还是会怎么样？对，那待会也可以私下再聊，如果你 Harvest、啊、但我简单讲一下，就是说 Harvest 追的版本就是 -1、哦、原则上就是像你讲的这样，所以在下一个版 1.3 的话它就追上 1.5。 那 Long Home 在V2 Engine 的话目前是 Alpha 嘛，就是我们叫 Preview、那那个Experimental Beta 会在 1.6， 所以很可惜 1.3 还不会，但是我们就是会在 review 这个 cadence， 因为实际上的确是有一个 -1 的状况，对，所以可能看看之后吧， 1.3 之后，我说 Harvest 1.3 之后，对，好的，谢谢，谢谢，好，谢谢，好，谢谢，好，谢谢大家，谢谢大家。